只要更换莲蓬头，就能让您享受最美好的放松淋浴时光。Takagi 舒适 Shower 带您体验洗澡水轻柔抚过肌肤的新触感。舒适 Shower 专利，极细出水孔，0.3 mm 细致水流，轻柔的触感体验，温和不刺激。淋浴时用手轻轻按压即可切换开关，闭着眼睛操作也没问题，不浪费任何一滴水。简易更换莲蓬头，女性也能轻松上手。旋转、拉开、旋转、连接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各厂牌的淋浴管都可连接。舒适 Shower 让您自由选择最适合的淋浴模式。您的淋浴习惯是哪一种呢？习惯用手拿莲蓬头的您，就是手持模式。集中的水流让您在替孩子洗头发的时候，可以轻松地对准和冲洗。而习惯把莲蓬头挂在墙上使用的您，就是壁挂模式。水流的宽度是20公分，全身都能淋浴到，还能够自由地使用双手。除此之外，您还可以在轻柔淋浴模式或是节水模式中做选择。住在高楼层水压较低的家庭，也能透过专利的极细出水孔增加水量。和过去相比，最高能够节省34%的水量。今天开始，就在家里打造一间极致放松的淋浴间吧。现在就把平常使用的莲蓬头换成舒适 Shower 吧。Takagi